AI 有一个好处就是，除了知道它良率不符合，我还可以知道它是哪一种瑕疵，进而做分类，来告诉你说你在流程中的哪一段是有问题。欢迎Ray来到我们就是 Power Talk 的这样子 podcast， 然后今天也是很高兴能够邀请到就是研华的 Ray 这样子，然后我们想说要不要您很快速的跟我们自我介绍一下你自己？好，谢谢 Dave， 还有谢谢那个 Power 的，也很荣幸来到这里跟你有个针对于 AI 趋势还有产业应用的一个聊天座谈。那我本身是在研华担任 BDM 的工作，我会配合研华的一些行销，还有跟客户的一些整合。推出解决方案，当然研华本身是硬体，所以我们会跟很多的eco partner 提供，比如说感测器啊，或者是 AI 算力啊，还有最后传输通讯这一方面的整合，提供给客户做使用。那我本身呢是在影像还有机器视觉上面在过去有开发的经验，那搭配了研华目前有一个 NVIDIA 最好的平台，所以我参与了这样的一个AI 趋势上面，可以协助客户做产业上的应用连结。是经验很丰富谢谢。所以研华它基本上都是在提供硬体上比较多嘛。那在最近这几年下来，不论是疫情的关系，或是因为地缘政治的关系，其实我们看到在产业链上面，全球的产业链上面其实是有这样子洗牌的现象出现。那不知道瑞明在研华这方面，您的观察是，尤其是在现在可能要去异地生产啊、异地设厂啊，在越南啊、泰国啊这些地方，您的观察是在这个趋势之下，是有什么样的变化？好，首先，一个是，在疫情之后，其实很多公司还有整个地缘政治的关系，的确像您所说，很多公司开始思考它的一些生产的地点，或者是它整个产线是不是要重新部署。包含了原物料的关系，还有一些人力资源上面的关系，的确有许多的那个公司正在往不一样的地方做发展。那我们这里看到 AI 能够协助的第一个，当然就是新产线的部署哈。这个新产线的部署包含了说，我在建造新厂的时候，我就要把AI 放在里面做思考比如说，我现在在一个新的产线上面，我未来要做 AI 应用的时候，我一些感测器元件，我一些传输的一些装置是不是就已经要部署在里面了？接下来我在收集资料方面提供 AI 做一些推论运算的时候，就可以快速的去做整合，而不用再去思考是不是还要再重新部署。这部分已经都是产线转移，或者是制造厂在思考说要部署新厂的时候，都已经在里面了。那第二个是新功能的增加。很多的公司，它在部署产线完，也许它把旧有的产线搬移到新的市场或新的那个制造区域里面它的整个流水线或整个产线是旧有的，可是他想说，我这一次要把 AI 放进去了，好，那有可能在旧有的产线上面并没有那么的智慧或物联网的装置没有那么多，它也在这一次就会重新去部署，有关于相关的 AI 应用上面所需要的一些资料采集也好，资讯传输也好。的物件，那我们可以看得到的就是，新厂部署的时候，它比较朝向说，我现在已经市面上是不是已经有完整的解决方案，我就一起导入进入新厂，比如说 Power 提供的一些相关人的一些操作行为上面的一些流程上面的优化，这一部分的解决方案就很容易在布建新厂的时候就导入。那传统产业就比较保守嘛，它可能会一步步的，比如说，我现在看到别人用了质检上面有帮助了，那我是不是在思考一下说，我自己做质检，或者是找 AI 团队做质检，或者是我在那个新建工厂物流里面要去做一些视觉上面的应用，比如说 barcode 的 scan或者是 dimension 的一些量测，我是不是能够 leverage AI？ 所以他们比较偏向于局部性的，传统产业比较偏向于局部性的，但是如果是 EMS 厂，它可能就是整条流水线里面都有 AI 思维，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差异。就是刚才Ray有提到说，在现在旧有的一些产线或者旧有的一些厂房，然后他们在导入新的解决方案的时候，他们也是会重新去思考说如何把这样的新的方案带进去他们的场域里面。那台湾其实蛮多的隐形冠军的，我觉得在这方面是不是有任何的一些建议，能够让他们在导入新方案的时候，是更加的顺利，然后或者是能够立刻能够看到成效的？ OK。您提到没错看到成效这件事情，其实是制造业在
迈向 AI 里面想要了解的部分。很多的传统制造业或者是现在已经既有的电子 EMS 厂，他们在导入 AI 的时候，想要看到就是明确的 ROI。那这一部分，我们身为一个解决方案商，或者是不管是我们是硬体加上像 PowerNet 这样的软体，提供给客户做选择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明确告诉他说 ，OK， 你现在的投资回报率在几个月里面可以看到某一定的成效，或者是我们用既往的经验投放到客户目前的产线上面，大概能够提供他多少效益，这个是我们明确要告知客户的。那另外就是，业主他想要看到的可能是在产线上面的一个生产的效率提升。这一步整个 AI 可以协助的部分非常多。那我们在跟客户讨论的时候，要了解客户目前哪里是他们的最痛点。他们想要增加一个产线效能是哪一段？是人工的呢，还是某一部分工具机上面的实现？那或者是在质检方面，他想要是入料质检还是出货质检？这个都是需要跟客户直接做讨论的。那当然这个部分需要经验的累积，所以像 PowerNet 这样的团队，或者是我们研华这样的团队，不管在软硬体上面都可以适配的搭配出好的解决方案给客户。他也许想要边缘运算，或者是他觉得边缘运算可能会被员工碰触到，他想要拉到后台，对他想要即时性的回报，还是想要在战旗室看到有一个 visualization 的一个 dashboard，这些都是我们要跟客户合作，然后去了解客户需求，然后进而提供给客户的部分。对，在事先就一定要先把这些东西都理清楚。当然。对。那其实，在过去这1-2年，其实从2016年开始，就是一直不断的在讲智慧制造这件事情。那在研华，尤其是您加入研华之后，一直到最近这段时间，有没有看到一些相关的一些案例是蛮值得能够拿来分享的？好，首先其实蛮多的制造业都有不同的 AI 需求。那我举几个例子好，第一个像半导体，半导体它非常需要良好的品质，应该是说毫无瑕疵的品质，才能稳定的让客户做晶片上面、晶圆上面的使用。那他们在过程中有层层的堆叠的一些包装 package 也好，或者是不同的处理流程中，每一段都必须要有明确且非常高精度的瑕疵检测，不然你到了下一段，你坏的东西继续往下做，到最后还是坏的，所以你必须要在中间做故障排除。而且 AI 有一个好处就是，我除了知道它不符合，它良率不符合，或者是它有瑕疵以外，我还可以知道它是哪一种瑕疵，进而做分类，来告诉你说你在流程中的哪一段是有问题的，及时的做排除。不然你可能知道有瑕疵，可是它工段工序这么长，里面到底是 A 点 B 点 C 点 A 之 1 A 之2 A 之3就不透明了。对，那你没有办法做排除的时候，你接下来继续做，你还是做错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必须要用 AI 来达到更好的除了瑕疵检测以外，要明确知道在流程中我们要排除什么问题，那你的诊断良率才会提高，效率当然就会提高。然后第二个是说，我们的一个 EMS 厂人因的部分，这个是很明确说，现在很多的制造业都头痛的一个问题不管是labor 我应该说劳工的一个更换或者是新产品进来之后要做生产流程的导入，这部分其实都对制造业是蛮头痛的因为他们要技转，然后技转之后你又不知道这一批的劳工在接下来的处理是不是跟之前或者是符合公司的一个规范，所以人因的一个介入，人因 AI 的一个介入其实是蛮符合需求的。首先我们必须要利用取资料来源，那资料来源其实人的动作行为都必须要靠摄影机，那摄影机就跟我们的眼睛一样嘛，在过往你可能要看一个工段工序的时间是要靠一个线长拿着码表拿着簿子一个一个抄。那现在呢，我们如果像PowerNet 所提供的解决方案，我们在固定的位置可以做资料收集。那固定的位置的好处就是它所收集的资料在准确度上就有效提升。那现场在看每一个劳工或者是每一个工作人员在工作的过程，有时候会是以比较没有那么客观的角度去看，或者是他没有办法每一个小细节都看到。对。那其实这个就会造成资料上面的落差，还有现场在评断说这个工段工序上面的一个完整度的落差，这些都可以利用完整的资料收集，由 AI 来做辅助。那 AI 的好处就是说它没有情绪嘛，错就是错，对就是对，
有问题就发而让。对。那在这一部分，我们就可以很明确的知道工段工序的正确性，还有它每一段的工时。那当然这不是一触可及的。就像县长他是有经验，所以他能够看出每一个员工他每个员工工作效率或者是他的工作流程。可是 AI 好处是什么？AI 好处就是说，我现在除了每一段以外，好，我可以挑出 OK， 现在员工 A 某一个工段工序做得非常的标准，速度也快，我们把它当做整个 AI 模组的模板，那是不是其他员工就可以 follow 它的一个程序？每一个小细节，每一个小细节的缩减，整个流程更有效率，这就是所谓的原子习惯嘛。我把所有东西都缩小起来，那其实整个 compounding 下来，那是非常具有一个力量，可以很明显的优化这个产线的。尤其在 EMS 厂，就是它工站数量很大，然后产线也很多人都会在里面。如果每一个人都能够增加这么一点点效率的时候，到最后能够省下来的时间，或者是能够提升的效率，蛮可观的。真的，尤其EMS 厂它是相同的东西大幅做，那我们既然要劳工去做，表示那些地方其实是没有办法马上做自动化的，但是这个地方又非常的需要配合自动化来达到高效高产能，所以能够有效的去缩短每一段的人工时间，对于 EMS 厂可以大幅增加它的产能，大幅增加良率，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对。那我再举刚才提到的都是一些比如说增加产能、增加良率，对的一个 AI 的使用，大家可能也都蛮常听到的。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好了，最近我们有一个伙伴，然后他们是他们跟产线上面的一个做法，并不是为了要增加产能或效率，它是为了要避免危险。对，一样的跟 Power 一样，他们利用机器视觉，然后架设在一些可以观看员工跟工具机相关性的一个地方，来排除员工的危险性。他们是做自动冲床洗床那一类的传统产业。对，他们是金属加工业，所以他们的物件可能就是不定型的。你也知道说我今天要喂料的时候，可能是找凸形的，然后圆盘或者是不同的料件，他没办法用马上的自动化。那台湾又是你知道少量多样，对，那他们就要一直换不同的料件进去，然后点选他们要冲床洗床的一个规则。那在这个部分呢，在传统产业里面很容易只能说我喂料的过程中手还没出来，可能就做动了。公安就出现了。对，那有些厂它可能会比较有规模或者是有制度，它需要员工把双手双脚放在哪里才去做一些做动，让工具居对。但是你也知道，上有规范，下面就有对策。对，有些就是用某个东西把它压住、贴住，然后假装一只手一直在那边的，为了增加效率嘛。对，这个过程中，机器它不知道啊，它知道我这 A button 被压住，左手 button 被压住，右手 button 被压住，好，那我就开始工作了。可事实上危险就产生了，它可能还在喂料过程中手就被打住了。那就是非常危险的一个行为。那为了有效避免，他们就利用机器视觉去看双手是不是离开工具机。对，这个部分让业主非常的满意，而且在这个跟劳工部门在讨论的时候，这也慢慢的变成说，现在针对于冲床洗床这样的工厂，有一规范开始实现。那也可以有效的保护劳工的一个安全。那另外就是除了保护劳工以外，我在一个范围内，工具范围内是不是有义务侵入了？对，避免说，我现在的料件进去之后，其他还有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在它的一个压制的过程，造成机器的毁损，或者是料件的毁损、瑕疵，所以它也可以用机器视觉来完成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解决方案其实可以很明确的去说，它 AI 其实不是只有在电子制造业或者是比较高大上的产业，好像公司一定要很像电子产品PCB 板或者是电子组装厂才能用到 AI， 而是它可以在传统产业上面马上帮我们做到升级。对，没有错。刚才提到说视觉上面，他们其实基本上视觉就没有办法偷吃步了。对，都很有效的去把关他们需要去控管的品质安全种种都会有。是的。那
刚才讲的蛮多都是一些实际上面导入进去的案例嘛。然后我们也知道研华就是在硬体上面非常的强大，然后如果提供硬体进去，然后加上软体这样去整合的话，您觉得在这方面上面一些制造业啊，或者目前已经考虑要去做这件事情的人，他们是要如何先做好准备，然后才能够去达到他们想要的期望的效果呢？好，第一个当然就是硬体咯。它可能要准备的硬体包含了产线上的一些装置。刚才提到的，在部件新厂或者是导入新的 AI 解决方案的时候，你必须要有相对的硬体装置。我们也知道要收集资讯要有感测器嘛，然后你中间可能会需要有像资料传输。你可能要有一些有线、无线的解决方案。那包含了你要跟其他的装置做动。我的 AI 有一个结果，我可能有危险的时候我要亮灯。我是要闪光，或者是要鸣笛，或者是我 AI 要发到后台去有一个大画面，然后 dashboard 可以让你观看这些资料的串接也都需要事先的规划。这是第一个硬体上面的一个部分。第二个是软体 ，AI 软体，大部分的公司想的是第一个我公司大，我找人来做，然后第二个是我去找外部团队来做。对，那但这两个方面都有好有坏。自己做的想法是说，我利用公司内部的资讯资源，我所有的东西都在公司里面，对，不会外流出去。对，不会外流出去。但是这样的一个做法有一个盲点，就是你有可能只在公司内部去思考 AI，你可能没有办法利用外部的一个专业团队的想法来看你现在的痛点。没错。对，那另外就是。AI 人才的一个猎取其实也没那么容易，大部分的 AI 它比较不会被想局限在某一个产业，或者是只投放在某一个解决方案上面，他们的 knowledge 应该是可以符合各种泛用型 AI 的实际使用。那所以现在看到越来越多的大厂，尤其像你们的合作伙伴也算是世界前3大厂嘛，对，他们为什么会找外部的 AI 的专业团队？重点在于说那些还是他们专业所在，他们知道怎么样去看到收集资料，看到对的资料，清洗资料，训练出对的 AI 模组，甚至他们可以利用一些不一样产业所看到的类似的痛点，导入不一样的思维，可以解决一样的事情。这个是一个公司自己在部门里面去做 AI 比较难达到的部分。当然，第二个很重要的是外部的 AI 团队，他们的人员组成里面有相当多的成分都是AI 本质学能上面的专业人士。对，在这个部分的话你要在工厂里面去找到，其实本来就很困难。那你要加速 AI 落地，你要培养公司内部，还是先导入外部团队的专业能力，就值得商榷。当然，就以我的角度来看呢，研华配合很多的一个 AI 合作伙伴，包含像 PowerRina 这样的合作伙伴，进入到案场之中，帮客户可以很快的缩短他所谓的 AI 落地的时程，这个是很明确的。那也可以快速达到客户预期。当然，我们也不可讳言，有些公司会利用专业团队导入 AI 之后，他利用自己的团队去承接，这也是一种方式。对，软体的部分呢，在公司内部还有另外一个要考量，就是 OT 跟 IT 的竞合关系。对，很多公司都觉得说，我找 IT 的人，因为他们写的程式嘛，来做AI，但他们不知道 IT 的人员在了解 OT 的过程中，其实他的 gap 是很大的，他要去考虑到的事情是不一样的。那 OT 的人员通常还会有一些你知道有点反抗的心理，为什么我的工作流程要由你来介入？那找第三方专业团队的好处就在这里，他对于两边是完全平等的，他只是为了执行公司的政策，那能够达到公司的效益最大化。这个是外部团队进入到 OT 或进入到 IT 同时间推进是非常效率上好很多的地方。对。然后第三个就是分析，分析的话就是我公司内部的一个思考是局限性的，但是像 PowerRina 这样，我看过 EMS 厂，我看过传统制造业，我看过比较先进的一个制造流程，像半导体产业，我可以广泛的跟不一样的一个人员做相同语言、技术语言的讨论。这个是在一家比较专注于某个产业的公司比较难达到的。那我会觉得说，如果客户要导入专案的时候，建议就是以比较泛用型的想法去做专业型的事情。那这个部分就第三方团队会是比较好的。
是。哦，刚才也有提到说 IT 跟 OT 他们中间的关系嘛，其实关系蛮微妙的。然后我们刚才也提到蛮多，就是如何要导入新的科技进去到场域里面，能够提升什么样的效能啊，能够带来什么样的好处啊。不过好像还没有讲到说需不需要注意什么样的地方、什么样的风险，或什么样的难关。如果真的要实际落地的话，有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呢？好，刚才已经些微提到了 IT 跟 OT 之间的一个关系。其实这个是我们在面对客户的时候，客户常常提出来的一些挑战。因为你要导入 AI，你要做的是 OT 端的优化，可是实做的是在 IT 端的人员。那这两边的一个沟通语言上面会有落差，因为一个是在产线上面，他们是自己实做。每一段工段工序里面实际应该要做的事情，都是由这些 OT 在负责。那 IT 在看这些资料的时候，他们一般来说也不会进到产线去瞄准到每一个物件的组成方式，或者是你在工作流程上面是不是有一些优化的点，他们是很难看到的。对，那只有配合说公司由上而下的政策，然后带领第三方团队进来。第三方团队刚才提到的就是说，我跟 IT 有共同的语言，我跟 OT 也有共同的语言，那我就能够把他们两个的需求跟需要我们协作的部分做柔和，然后提供他们两边都觉得是对的解决方案。譬如说我 OT 端的资料回到 IT 端要去做 dashboard，到底是什么东西应该要被拉到 dashboard 上面？OT 觉得这很重要，还是 IT 觉得这很重要呢？所以我看到的是说，越来越多AI 的一些解决方案商，它可以提供两边同时满意的解决方案。协作，对，能够让 OT 端说，对，这些资讯是我觉得重要，那我也想要克服的。那 IT 端会说，对，这些资讯我需要能够视觉上呈现，或者是能够有日报、月报、周报，或者是即时性的，我能够掌握产线的目前的稼动率。这些两边能够同时符合需求。我会建议说，是以专业的 AI 团队来执行，会比在内部完成来效率、速度还有品质，会来得更好。是。其实，在今年年初的时候，我们有看到说，因为 ChatGPT 爆红的关系，所以很多的公司在导入 AI 或在思考工业自动化或在思考智慧制造的时候，他们就一直都很想要就是找下一阶段或者下一个东西，或者会是什么，下一个趋势会是什么。那研华其实在工业自动化，尤其是智能制造上面都有一个非常领先的一个地位。那不知道研华在最近在这方面上面的策略有没有什么样的可以跟我们分享的？问得很好，因为研华主要是硬体的一个解决方案提供商。那我们看到的是在边缘运算的需求会非常明确，然后有些客户会把资料放到云端上面去做处理，这也是一种策略。那我们会发现说，边缘运算它可以处理 AI 的推论，可是它的算力是有限的。那你放到云端上面，第一个它没有办法即时，因为你还要传输。对了，传输还有传输成本。对，所以它两边都没有办法符合目前未来的趋势的一个部分，就是我要在落地的旁边，然后能够实现大幅的 AI 运算。尤其是接下来刚才提到的 LLM 这样的一个大型的一个语言，一个生成式 AI 的语言会进来，那它就必须要有一个非常强有力的边缘运算的平台。那我们研华配合 NVIDIA， 目前正在打造所谓的 Edge AI Server。它会比较偏向于说，我是立在边缘外面一点点，离感测器近一点，然后把所有的资料都汇集到这个 AI 的 Edge AI 的一个 server 里面，它提供了高算能，高的算力在里面，相较于边缘的主机有倍数以上的成长，10倍以上的成长，那你就可以在这边去做运算，及时的反馈到前面边缘 AI 所需要的内容。所以它等于是说，我介于云跟端中间去做一个边缘的伺服器。对，这个是我们在硬体方面的解决方案，接下来会朝向的一个趋势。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会配合，刚才提到了我们的感测器，可能要在边缘上面做使用。我们有一些有线、无线的通讯模组，那包含了说我们有必要跟一些控制的一些装置做连结。这些部分我们研华除了本身会一体提供以外，我们会配合third party 的合作，然后打造一个完整的 ecosystem，
客户可以从研华里面直接带走这个解决方案，硬体上面完完全全的符合客户需求，整包就可以进入到案场，不用再担心整合上面的问题。那我们也希望客户能够快速让他们的 AI 可以落地到他们想要到的位置，这个是我们能够 guarantee 给客户的。是，我们刚刚也提到，就是我们就很快来总结一下，其实在今年，AI 就是一直不断是大家讨论的话题上面之一啦，然后尤其是最大的话题之一。那您觉得在 AI 在下一阶段，尤其在制造业这一阶段，他们对于他们新科技或者什么样的趋势，您的观察会是什么？好，首先在制造业人跟机具之间的相关性会在未来的几年内会明确由 AI 来协作。它不管是说机具上面的 AI， 或者是人本身上面的 AI， 或是人机协作的 AI， 这三个方向我们都可以看到明确的一个市场趋势。也有更多的厂商也好，或者解决方案上也好，都在投入，这个是明确的。然后第二个部分是我们也在非常关心生成式 AI。研华在过去几个月跟 NVIDIA 的一个合作上面，发现说NVIDIA 在生成式 AI 已经渐渐的从大型的伺服器搬到了边缘运算主机。是。那我们目前配合他们，就是将所有的 SDK 还有所有他们的套件，能够一个一个移植到我们边缘运算主机上面，让客户可以快速实现他们需要的一个生成式 AI 的内容。譬如说我可以语音的反馈，我可以用现场就可以及时性的去生成一些训练员工的手册，或者是可以快速的做一个 guidance， 让他知道路线怎么走。这一类的一个 AI 的生成，是我们目前在跟 NVIDIA 有在紧密合作的。对，当然我们的目标当然是希望说，我今天有一个规格书放进了 AI 的生成式 AI 里面，它就会告诉我，好，layout 长这样，然后机壳长这样，生产流程长这样，你就可以开始快速的生产。那我们就可以有效的让 AI 进入到我们的一个制造业里面，快速提升这个品质良率对，这我们是希望看到的趋势。对，这应该总有一天会出现。对，那我们希望我们一起合作来完成这件事情。是，好，谢谢Ray今天就是来到我们 Power Talk，然后跟我们分享了很多，谢谢你今天的时间。谢谢 Dave，谢谢 Paulina。